请问向病重者推荐松地藏经，若其病情加重，家人可能会说佛法不灵，这是否造成别人毁谤佛法？确实，这个是我们应当要知道的。在生病的时候，这个念地藏经呢，是帮助他消业障。但是，念地藏经，把念经功德回向求生净土，是如法的。这个道理要懂，这是《大乘无量寿经》这个三辈往生这一品里面讲到，这一品经有四大段，前面三段是上辈往生、中辈往生、下辈往生，最后的一段呢，这就是讲呢，度诵一切大乘经典，不管是你是不是修净土的都没有关系，临命终时把你读诵大乘经典的功德回向求生净土，那个心要是真诚恳切，佛还是来接引。所以净宗这个法门呢非常广大，不限于你信不信，只要临终信他就能往生，那临终不信就没法子了，所以无论修什么法门，无论读诵什么样的经典，通通都可以往生，都可以往生。